被抬着走进人民大会堂，是一种什么体验？14岁少女身中3枪，依旧驾着小船划过枪林弹雨，用稚嫩肩膀扛起胜利希望。她就是7·1勋章获得者马毛姐。划走前，为这位渡江英雄献上一朵电子鲜花。1949年，渡江战役打响，长江岸边炮火连天。年仅14岁的马毛姐不顾安危，主动请缨，成为渡江战役中的一名船工，要驾着小船运送解放军战士横渡长江。敌军的子弹如雨点般扫射江面，船身被打得千疮百孔。1颗子弹击穿他的右臂，2颗子弹打中腿部，鲜血瞬间浸透一身，钻心的疼痛袭来，他却死死攥住船桨，稳稳掌着舵。身后是等待渡江的战友，前方是敌人的猛烈炮火。马毛姐强忍剧痛，在惊涛骇浪与枪林弹雨中破浪前行。这一趟，他成功将战士送抵江对岸，而后又折返江面，往返6次，运送3批解放军过江，用一艘小船为渡江战役的胜利筑牢了水上通道，立下汗马功劳。战役结束后，马毛姐荣立1等功，被授予1等渡江功，之前模范的光荣称号褪去荣光，她始终保持着朴素本色。退役后扎根基层，把关爱送给困难群众，主动资助贫困学生，用一辈子的行动践行着当初的初心。从14岁勇闯枪林的少年英雄，到授勋人民大会堂的时代楷模，马毛姐用一生坚守权势，奉献初心。这份少年无畏与一生赤诚，值得我们永远铭记。